老款的 BB5刹车刹不住，拉线也没问题啊。线调节一下来鳞片之间的间隙，还是刹不住，可能碟片沾上油了。配点链条清洁剂，擦干净。拆掉侧面的来鳞片调节螺母，拆掉弹片，取出来鳞片，然后把新的给换上去，装入弹片，旋入来鳞片调节螺母，松点刹车拉线，装入后轮，装入快踩杆，锁紧刹车拉线螺丝。现在没问题了。